Hello， 大家好，在我手上的就是我们的产品呼噜圈，接下来就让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下佩戴以及使用方法。打开呼噜圈的包装之后，可以看到有3个部分，分别是说明书、充电线，以及我们配套的不同规格耳塞和呼噜圈。佩戴之前，我们要先把呼噜圈开机，开关机都是长按3秒左右，然后调整好耳塞，转动硅胶耳塞的小孔，耳塞小孔对准耳洞就可以了。从耳朵上方开始带入耳朵，顺势而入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我们的 APP 呼噜圈，可以让我们查看到数据。每天的止鼾情况以及我们的鼾声变化都有详细的分析。APP 在应用商店搜索呼噜圈就可以下载。下载完成之后，打开呼噜圈 APP， 输入手机号码，获取验证码。收到之后填写完成验证，进行登录。然后把手机的蓝牙打开。我们点前去绑定，按一下呼噜圈的开关键。让蓝牙灯闪烁，收到了，我们点绑定，然后看呼噜圈的蓝牙灯是不是常亮的，常亮之后点灯亮了，然后完成绑定。呼噜圈同步数据完成后，蓝牙会进入休眠状态，自动断开连接。我们重新按一下开关键，又会重新连接的。使用完止鼾器之后，打开手机蓝牙。按一下止鼾器的开关键，开启蓝牙，产品就会自动连接，自动完成同步，然后就可以查看到数据了。APP 在绑定连接的状态下，可以根据个人的使用情况去调整呼噜圈的刺激强度、灵敏度，以及呼噜圈的止鼾延迟调整。晚上睡觉的时候单独使用呼噜圈，不需要连接 APP。呼噜圈1到2周才会有显著效果，每个人的体质不一样，使用情况也会因人而异。我们有30天无条件退换货服务，请放心使用。